首先第一位呢是由 KING 他的猴子带来的，听说是完美假释。OK， 来看看，来他的猴子。OK， 先借位敲一棒，好，还行。OK， 隐形走，然后嘞，这里被看到了，直接敲掉，漂亮。二一，这个很漂亮，借位九扭位，哦，确认再扭，好，进入草丛。还有骑步步车进草丛，假视野出来敲掉带走，可以吗？哦，这个假视野，这个假视野很精辟，再一个假视野很漂亮 ，nice 兄弟！哎呦，边走边换装，直接换复活甲，哇操！呜呼呼，呜，哎哎哇！